华视在地新闻，咱继续来看，全台湾倒一个所在好业人上多咧？这是财政部上新的资料，那是用里来推算。全台湾上好业的里是这个新竹市东区的关心里，上主要是因为这个里有真侪人伫咧科技公司咧上班，出阵人拢趁真有钱。老这个台北市一直互人高收入、高消费印象，因为其实全台湾上好业的里，毋是伫天龙国，是伫尖。真侪新的大楼，才是新竹市东区的关心里，开发较无10年，有真侪新的建案，大部分是外县市来遮上班生活的居民的职业结构嘛是主要的原因。主要的里民结构居住的就是在园区工作的工程师，跟一些中高阶的主管。因为赛车去的确干那10多分钟尔，讲伊上好业，不如讲是上届平均，才无低收入户，毋能安尼尔。主要是因为居住的人口大部分都是少年的家庭，所以讲关心你平均的年岁干那2、9岁尔。这边的设施其实都蛮齐全的，而且商圈其实现在都繁荣的起来。生活环境规划真好，加上相对较合理的厝价，变成袂少科技新贵的首选。看这个优势，嘛有愈来愈侪投资客关心关埔中华区的建案，嘛有好这因为新竹科学园区、三线新兴地区变成焦点。